今天最值钱的东西开始出现了。所有的同学都要好好听，这个杀伤力大得不得了哦。假如你当地有写字楼比较高端的卖不出去的，可以找王老师。王老师现在在中国已经成功的做了两例啊，马上第三例也快成功了，就是所有的写字楼全部免费租。如果你跟我签两年的合同，那就要交6个月的押金，然后所有的房租全免，我一分都不收你的。如果你跟我签的是3年，我就只收你4个月的保证金，然后所有的房租全免，结束了，一分钱租金都不收。假如我以上海为例，虹桥400平米的写字楼，一个月租金加物业费加电费杂七杂八的，那把物业费和电费是你该缴的，租金大概一个月5万多块钱，你现在给我签2年的合同，那你就交30万的保证金，然后我把这一套400平米的写字楼免费给你用2年，2年后到了，我就把你交的这30万保证金退给你就可以了。如果你在当地以这种方式去招租的话，去招写字楼的话，是不是迅速的快速的就把这栋楼给搞完了，招满了？各位同意吗？有人说王老师，你这个钱很奇怪，在哪里赚的？所以未来你跟着我学，王老师会教你新的盈利增长点中的第25个，叫交叉补贴，不要靠本行业赚钱。你看到的都不是真的，有人赚的是你看不到的钱。所以赚钱的方法一定有27个，而我们绝大部分目前的老板只赚了一个钱，叫产品的差价。其实除了产品的差价还有26个钱。所以我目前有16万家学员，有3万个以上的学员都至少把王老师的 N 条都在企业中去变现。我相信尽管时间不是很长，但是也胜过你在外面可能听10天听2天甚至听2年甚至听3年以上的学习的。所以老板没有大小，只有思维观念有大小。因为所有的大老板都是从小老板做大的，如果大老板不学习也会被时代淘汰，大企业也会变成小企业，也有可能倒闭。所以所有的企业都需要2个字，怎么告诉我？学习。具体怎么落地，怎么来用，答案在这里。